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快乐的 Pan。今天我们就做的是这个 Pickle Radish。OK，我蹦是什么来着？总之就来做吧，哼。哇，好难擦！哇，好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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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好辛苦。哦，even better than my mama。OK，哦，这个我超讨厌的。哇，这么密啊！哇，要掉8个啊！有没有搞错？哦。最后一个，耶！吼吼！又要再来用手来挤了是吗？哇，果然，这游戏很无聊。Bonus. Bonus. Very well done. Oh, okay. Oh. 哇，这怎么看？哦，这太明显了。这太容易了吧，先生。还有两个步骤，最后两个步骤了。哦，这个我记不会了。要让那个石头的重量到这条线。不管你了。这是什么？What？为什么飞得那么高？好难哦，哼，75分 ，OK， 不错了，不错了，哼，OK， 今天我们做了这个奇怪的东西，那么我们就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我们拿到了这个 Dorayaki， 哦 ，Dorayaki 铜锣烧哎。哆啦 A 梦最喜欢吃的铜锣烧，哆啦 Yaki 铜锣烧哦，我们10点就做铜锣烧吧，好啦，拜拜咯。